请大家一票一票带我一起进入国会。品妤将投入新北市选战。主席、秘书长、各位党公职还有媒体先进，大家好。很多人是从五年前三一八运动才开始认识赖品妤。那天晚上，我用双手撑住立法院议场的大门，阻挡服贸二法的通过。但是我知道，任何一个热爱台湾、相信民主的年轻人，站到我当时身处的位置，都会做出和我一样的决定。过去这个社会给我太阳花或是女战神的称号，我必须告诉大家，这只是一个标签。我不只是这样，无论是自小在新北市成长，或是从2012年反媒体垄断运动开始，到后来我参加三一八学运，然后过去在三一八运动过去数年后，我完成法律系的学业，进入国会，从助理开始做起。我认为这中间的每一件事都锻炼成现在的我。在中国的威逼之下，我们可以看见在台湾地缘政治上各个区域的处境比五年前更为严峻，所以我认为2020是关键一战。我们要拼的不只是总统，这场关键的战役我们新北市七星区绝对也不会缺席。四年前对本土进步价值有所坚持的选民们，一票一票抢下七星区这个关键的一席。那四年后，我想我将会承担这个使命，去守护得来不易的成果。我们绝对不能轻易的把新北市第十二选区拱手让给国民党，一个显而易见反对任何进步性的社会改革，又意图使台湾走向中国的一个政党。我的故乡新北市，或是说从小长大的台北县，不是可以让任何人可以利用工人踩踏的跳板。我很荣幸可以在这里投入选战，然后以我的家乡作为第一站，这里就是年轻人改变台湾的起点。作为刚才其实主席也有讲，秘书长也有讲到，作为全党最年轻的立委候选人，我必须要说，我对台湾有梦，我用年轻的冲劲证明台湾人没有办不到的事情。我不只要用我的双手去守护台湾民主的成果，我更要用我的双脚去冲出我的故乡的未来。我们年轻，所以还保有坚守价值的热情和不向强权屈服的勇气。但是我现在的历练也足够让我不用盲动，也不用暴冲。我是赖品妤，我决定参选新北市第十二选区的立法委员。过去是许多台湾人民不离不弃的，一起支撑像我这样子的社会运动者。所以这次我将从我的故乡出发，竭尽所能，堂堂正正的走入国会，请大家一票一票带我一起进入国会。好，谢谢品妤。那品妤呢，将投入新北市第十二选区七星区的选战。那我们相信品妤可以带着战神般的斗志跟毅力，去翻转这样子一个艰困的选区。好，我们接下来有请